PS5 和 Series X 两台机器都在我手里有一段时间了。PS5 的独占我都玩了玩 ，Series X 的 XGP 我也没有落下。如果大家想要了解 PS5 和 Xbox Series X 的具体细节，可以看我前两个视频，有非常详细的单独评测。所以这个对比视频，我会结合这两台主机的异同，给还在犹豫买哪台的朋友一点小建议。首先，挑选主机的第一原则，有朋友的就跟朋友买一样的，没有朋友的就再接着往下看吧。其次，如果你的主机需要执行潜伏任务，躲避家庭成员的侦查，那 Series X 一看就是个老实人，跟外面的妖艳货色完全不一样，可以大隐隐于市。根据网上流传的纸面数据， Xbox Series X 不论是 CPU、GPU 性能还是 SSD 的大小都比 PS5 要强，似乎 PS5 只剩下 SSD 的速度更优，而两者价格一样。其实我最开始预定两台主机的时候，预期跟大部分人都一样，就像上个世代的 Xbox One X 和 PS4 Pro 一样，一个性能更强，主要适合玩跨平台，一个专门用来玩金字塔尖的独占游戏。但都拿到手里实际用了一段时间，我发现他们俩的情况还真的有点复杂，前所未有的相似，又有非常大的差别。拿刺客信条英灵殿看，两台主机的表现真是没什么差别。我作为一个普通玩家，在游玩过程中几乎感受不到任何差别。在英灵殿的 1.0.4 更新之后，因为英灵殿是动态分辨率， Series X 和 PS5 都能保持稳定的 60fps， 只有传说中人称鼠毛社的专门分析画质表现的 Digital Foundry 才能给出一些非常微小的差别。鼠毛社对比了几个跨世代的游戏，英灵殿、无主之地3、尘埃5，总结一下就是偶尔这个多几帧，偶尔这个少一点分辨率，读盘速度差别也不大，几乎都可以算是统计误差，没有特别显著的规律。如果不准备拿着画质研究报告冲到论坛里去撕逼，对于真正犹豫购买哪个的朋友来说，我只能告诉你，跨平台游戏真的可以认为没区别。 Xbox 芯片的 Teraflops 没有体现出来， PS5 的 SSD 也没体现出来。一方面，跨平台游戏优化还不是很好，世代初期开发者对新硬件和开发套件不熟悉。微软在发售之前宣传了很久， Series X 是有史以来最强主机，但反而很多重点展示的第三方游戏表现却一般。微软在和 The Verge 的采访中回应说，微软知晓目前性能问题的存在，并且在积极接洽解决。至于目前最强和第二强没什么差别。另一方面， PS5 和 Series X 这一回都用的是 AMD 的 Zen 2 CPU 和 RDNA 2 GPU 架构，虽然略有区别，但在跨平台游戏里它们的特征都不够显著。其他方面，两台主机的差别就更小了。 HDMI 2.1 的 4K 120Hz 用武之地不大，适配次世代主机的电视里，按照值得买的排名应该是 LG C10 和 C9， 三星 Q90T 和索尼 X900H。索尼的最便宜， LG 的画质最好，三星的买不到，但他们都支持比较完整的 HDMI 2.1。 其实相比分辨率，可变刷新率才是真正派得上用场的功能。补充一下， PS5 的这些功能和扩展存储都需要等到它系统更新才能解锁，这个时间还不知道。两台主机的硬件配置差别这么小，已经不足以影响大家的购买决策了。真正有影响的是下面这些。第一个是手柄体验， PS5 的重要卖点，超强触觉的 DualSense手柄。不展开了，这只手柄已经成为我往沙发上一躺下意识就会率先抄起的家伙，谁用谁知道，非常前卫，非常时尚。第二个是独占游戏，选微软的独占还是选 PlayStation 的独占，是选 XGP 还是一个一个单独买。 XGP 绝对是微软最大的武器，对于国内玩家来说尤其是，通常香港 XGP 价格是一个月120港币，但如果你转到巴西去购买，一年算下来也就200块人民币，简直不要钱啊。第一方第二方游戏都是第一时间入库，第三方游戏等一等也会逐渐加入。虽然 PS5 也可以搞共享账号或者买卖二手游戏各种节省方式，但便利性上和 XGP 是比不了的。不过 PS5 已公布的独占或者限时独占游戏已经有很多，现在能玩到的就有三个， Xbox 这边只有一个回炉重做的光环无限。总结一下双方卖点， Xbox 的卖点是便宜划算的 XGP，PS5 的卖点是手柄和独占游戏，但这些可能接下来都会有变化。微软大手笔买进很多工作室， PS5 的手柄支持在之后的第三方游戏里会表现怎么样，都是现在没办法得出答案的。其实不论是哪一台主机，你都买不了吃亏，买不了上当，除非上黄牛的当。
要不都买？干脆都别买。按照过去的规律，新主机的价格会在明年三月份左右降到一个比较合理的价格，大概会是3000多人民币。对主机生命来说也是相当早期的时候，到时候会有更多跨平台游戏、独占游戏来让你参考。还有就是，如果你在考虑是不是应该趁现在便宜，干脆买一个二手的本世代主机，我建议是最好不要。除非你准备过渡几个月再卖掉。世代跨越比 Pro 升级幅度要大得多，虽然图形变化不明显，但这只是初期，软件阵容和画质的差距只会越来越大，尤其是 CPU 和 SSD 性能是差非常多的。现在1800买到的 PS4 Pro 并不比原价3300块钱的 PS5 性价比更高，体验差别特别大，寿命也短不多。如果大家想着用一个世代的时间从 PS5 用到 PS6， 远远好过从 PS4 Pro 用到 PS5 Pro。 如果你真的是考虑性价比，次世代才是真正最有性价比的主机。最后，如果你经费充足，时间充裕，那就当我啥都没说吧。